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课本系列第六题。那这个题目，同学，我说实在话，应该给他三个赞，因为这个题目它牵涉到的不只是我们现在学的观念，然后它用到了一个，等一下我补充的一个技巧，更是我们高中数学里面啊一个非常经常使用频率非常高的一个技巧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分析一下这个问题。他说有一个三角形 ABC， 它的三个边长呢分别是小 a、小 b 跟小 c， 然后满足底下这两个式子。对不对？好 ，a 减 2b 加 c 等于零，然后 3a 加 b 减 2c 等于零，好，满足这两个式子。然后他问一个问题，他说求三角形 ABC 中最大的内角是几度？那老师这边分析一下这个问题哦。同学，你把最大内角四个字来把它画一个底线。我们小时候都学过一个观念哦，同学知道大角对什么？大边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小时候就学过了，这个非常直观的一个想法，对，大边。那大角对大边，我们就想法就是说，我们希望得到最大内角，那你是不是只要能够把它最长的那个边的位置把它找出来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可能透过所谓的余弦定理，就可以把这个最大内角把它找出来，可以哈。所以我们这个题目的第一个切入的点就是说，我们能不能透过已知的条件？当然，同学，三个边的长度，我们只有两个关系是 ABC 是解不出来的，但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两个长度去解出 ABC 的一个比例关系。那透过这个比例关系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谁是最大边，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用余弦定理去求出那个最大内角的角度？所以我们分析这个问题哦，我们的概念是从这边出发。那当然，我们这边要解这个题目来，首先同学你练这个式子叫第一式，我先教你国中做法哈，第二式。来，同学，你可以自己，其实你可以自己先做做看。给你这两个式子，问你 a 比 b 比 c 是多少？在国中的时候，我们会用什么方法呢？我们用的方法很简单，叫加减消除法。其实这种问题哦，就是用国中的做法，一律都可以做好。那加减消除法，这个是第一式，这个是第二式。我们先把其中一个未知数把它消去。比如说，我们可以把第一式乘几倍，乘上两倍，然后再跟第二式相加，对不对？这样子我的 c 是不是就可以不见？我们就可以得到 a 跟 b 的一个关系嘛。所以我们现在先做一件事情，我们先把这个第一式乘两倍，好，乘两倍我们会得到两倍的 a 减掉四倍的 b， 再加上两倍的 c 会等于多少？等于零。我们不妨令这个式子叫做第三式，这样可以吗？那我们现在做一件事咯，我们把第二个式子呢跟第三个式子去做相加。好，这个考试的时候如果是计算题，同学你要用这个方法，每个过程要交代清楚。好，那第二跟第三个式子相加，我们会得到五倍的 a， 好，加一个 b 减四个 b， 减掉三倍的 b， 好，那这边减 2c 加 2c 就没有东西了，对不对？好， 5a 减 3b 等于0，同学这就变成一个国中问题咯。所以五倍的 a 就等于三倍的 b。好，那老师现在要问同学一个国一，应该是国中一年级吧的一个小问题。如果告诉你五 a 等于三 b， 来，请问同学 a 比 b， 来，应该是几比几呢？请说。三比五，非常好，来，同学真是太棒了。好 ，a 比 b 就是三比五。那既然 a 比 b 是三比五的话，其实我们不妨这样做。怎么做呢？我们就列了这个 a 是几 k， 他们只是个比例关系嘛，我们就列 a 等于 3k， 那这个 b 呢，是不是就等于5倍的 k？ 那当然，同学你说老师，那 c 到底是几倍的 k？ 很简单嘛，把它带回去我的第一个式子嘛。好，你把它带入一开始的那个第一个关系式，那带进去之后，因为你知道你的 c 会等于负 a 再加上两倍的 b。那、啊、你就把它带进去嘛，负 a， 所以这边就负 3k， 加上两倍的 b， 所以加上十倍的 k。同学，那你的 c 不就算出来了吗？来，你的 c 就等于几 k 呢？是不是就等于 7k？ 所以其实从这边哦，同学你很快就可以看得出来 ，a 比 b 比 c 其实是几比几？三比五比七，它们的比例关系用国中的方法是不是就可以做出来？那同学，请你告诉我，这三个边，一边叫做 3k。一个叫做 5k， 啊，另外这个 c 叫做 7k， 请你告诉我最大边是哪一个边？当然是 7k 嘛，当然是这个 c。好，这个是最大边。好，大角最大边，所以同学，我们的最大的角
当然是哪一个角度？当然是角 C 喽。好，那我们想要知道角 C 是几度，就透过我们非常熟悉的余弦定理哈，来 cosine C。好，老师把余弦定理再写一次哈。来 ，cosine C 就是两倍的夹边乘积 2AB 分之夹边平方和 A 平方加 B 平方再减掉对边的平方，对不对？那现在这个 ABC 我们都可以算出来了，我们现在就把它直接带进去嘛。好，直接一个一个带进去嘛。考试这个过程要写清楚，来两倍的，同学，我们的 A 是几 K？ 我们的 A 是3 K。好。再来，我们的 V 是几 K？ V 是5 K， 分之夹边平方和3 K 的平方，加上5 K 的平方，减掉对边，对边就是7嘛，好， 7 K 的平方，可以吗？如果有同学没有画三角形，觉得有一点那个的话，啊，你可以在旁边画个小小的三角形嘛，好，就是你懂我意思的，好 ，A、B、C， 然后。A 这个是 3K 啊、3K 好，就是画的是一回，这个是 5K 好，哎，对不起，我写错了 ，3K 在这里，好 ，5K， 然后这个是什么？是 7K 嘛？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来，这个是角 C， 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这样想，好，这个余弦定理就写出来。那现在老师给同学一点时间了，来帮我算一下这个分子分母的 K 哦，你看这里有 K 平方，这里有 K 平方 ，K 平方 ，K 平方。K 全部都可以约掉，那我们给同学一点点时间，来，你帮我算一下，这个家伙可以等多少呢？好，二乘三乘五，那这里是九，这里是二十五，减掉四十九，来帮我算一下答案哦。出来了吗？你算的答案是多少？负二分之一。负二分之一，很好，来同学，答案是负二分之一。好，那同学你在看这个影片的时候，你这个部分要自己去做一下计算。那当然，我们的结论要出来了。来，同学问你 ，cosine C 是负的。这个 C 照理讲，它是第二或第三象限角，对不对？好 ，cosine 是一是正嘛，啊，二三是负，那这个 C 可能是第二或第三象限角。第三象限角我们就不用考虑了，因为第三象限角已经超过180。如果我们考虑0到360的话，超过180不可能是三角形的内角。所以现在我要问一下同学 ，cosine C 如果是第二象限角，负二分之一，请问这个角 C 来，这个角 C 应该是几度？第二象限角，哎 ，cosine 的几度是负的二分之一。讲话几度？120度，非常好，来同学，这一题答案，恭喜你，就是120度。好，这个东西是不是应该很简单呢？好，那你如果老师这样教 ，OK 啦，哦，就应该清楚。那旁边哦，老师偷偷讲一个，来写一个结构。好，同学，这个解二是针对什么部分来的呢？针对这个 ABC 的比例关系来的。你每一次都用加减消去法，对不对？或代入消去法。可是如果它数字设计的有点麻烦，或者说这个数字设计的有点复杂，哈，系数有点大的时候，你这样加减消去法容易算错。所以老师这边教同学一个方法，哈，这个方法以后会讲它的原理，但是其实你可以偷偷先把它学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先用。首先，同学你看哦，这个 a 减 2b 加 c， 它有系数，它的系数是谁？一负二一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你就这样写，你把这个一。负二一来把它写上去，来写上去哦。然后要写几次呢？要写两次。来一负二一，好，来跟着我写，好，我教你，好，把这个一负二一写两次，写好了吗？那同样的道理，来同学，三一负二是下面的系数，来我们就把三一负二写一次，三一负二，三一负二，好。我只是把它系数抄两遍而已，
好，上面的系数抄两遍，下面的系数抄两遍。那接下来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。来，同学你看，把头跟尾去掉，好，就像这个叫去头去尾。好，你去菜市场买东西的时候，哈，头跟尾不要，就跟老板讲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去头去尾。好，那同学你看这边，中间这里它三个叉叉，这三个叉叉它其实是一个计算的规则。来，你仔细看老师怎么计算哦，仔细看哦，同学这两个相乘。减掉这两个相乘，同学，负二乘负二是谁？四，一乘一是一，四减一是多少？来，再写上去，是不是三？来，你看哦，三乘一是不是三？负二乘一是不是负二？三减掉负二，负负得正，所以变三加二叫做五。来，同学，一乘一是不是一？三乘负二是不是负六？一减掉负六，负负得正叫做七。所以你从这边哦，你就可以看出来，同学 ，A 比 B 比 C 哦，来 A 比 B 再比 C， 同学是多少？三比五再比七，这样子是不是很快？对不对？你应该会觉得说这样做很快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求出 A、B、C 的一个比例关系。这个方法，同学你可以尽情的拿去使用。好，这个方法屡试不爽，它一定是对的。好，我再讲的是系数抄两遍。去头去尾，取中间三组，这个以后会教，这个叫行列式。这两个相乘减这两个相乘，这两个相乘减这两个相乘，懂我意思吗？算出来就可以得到它的比例关系。那你说老师它的原理怎么办？原理在后面的单元会讲。那我们现在就先不讲原理，我们先把这个方法拉进来使用。好，好，那我想同学这个方法可以先学。好，那谢谢各位同学，我们这个第六题呢就跟你谈到这边。